台湾原住民在台湾政治中的声音经常被忽视，尤其在台湾和中国的身份认同问题上，他们的观点和主流社会有所不同，更强调生态和土地认同。例如，达悟族人西难马菲夫认为，无论来自中国还是台湾，他们都将其他岛屿的人视为外来者。他们的世界观围绕着相互连接的岛屿形成，不存在国家的概念。另一位原住民苏拉则通过种树、富裕森林，寻找回自己的族群身份和根源。他们对任何声称拥有台湾，不让台湾人或原住民族决定自己未来的外部势力感到不安。台湾原住民的声音和观点，对于台湾的身份认同和两岸关系的讨论，提供了一个重要但经常被忽视的视角。